昨晚，我們入住在這座充滿藝術氣息的岩本寺宿坊。這座寺院最令遍路者津津樂道的，莫過於1978年重建本堂天井時，向全國募集而來的575幅天井畫。這些畫作由藝術家和一般市民共同創作，從細膩的日本傳統花鳥，到充滿視覺衝擊力的瑪麗蓮夢露。當你躺在榻榻米上仰望，這些畫作在古老的木質梁柱間躍動，徹底打破了我們對古寺肅穆冰冷的既定印象。清晨6點，當山間的霧氣還沒完全散去，我們已經準時端坐於大殿。在裊裊熏香中，僧侶莊嚴低沉的誦經聲緩緩響起。即便我們聽不懂日語，但那種跨越語言與國境的虔誠氛圍，卻能穿透耳膜，直抵心房。而整場早課最讓人震撼的，莫過於在誦讀《般若波羅蜜多心經》時伴隨而來的擊鼓聲。這鼓聲不只是宗教的儀式，更像是在一聲聲重重的敲醒還沉溺於世間法，在名利與執着中尚未清醒的我們。晨間功課結束後，大夥兒來到餐廳，享用寺院精心準備的早餐。餐後整裝，我們懷着滿滿的感恩，圓滿了這次深刻且時髦的宿坊體驗。離開岩本寺，我們即將迎來整個四國遍路道上最令人聞風喪膽的一段路。從第37番岩本寺到下一站第38番金剛福寺，這兩座寺院之間的距離長達整整86.5公里。如果你純靠雙腳徒步，這段漫長的公路與海岸線需要不眠不休地耗時4天3夜才能走完。在遍路文化中，這段路被公認為最漫長、最考驗意志，也最能體現修行之火精神的篳路藍縷之路。然而，遍路的本質從來不是為了跟誰比賽，每個人都有權利選擇最適合自己的節奏。我們這次決定善用現代大眾交通的便利，改以更具餘裕的節奏，向四國最南端推進。我們啟用了4萬石足折巴士3日券。這是一張日本官方特地為了短期停留的訪日外籍遊客所設計的環保周遊券。憑着這張票，你可以盡情享受足折與鶴海國立公園的絕美景色，還能探訪被譽為日本最後清流的4萬石川。更重要的是，它能讓你無限次搭乘當地的巴士，非常划算。一早，我們先搭乘電車抵達中村站，到晚上住宿點先放好大背包，隨後換乘巴士，準備穿過蜿蜒的海岸線，直奔那片與世隔絕的夾角。長達3個多小時的奔波後，我們終於抵達了四國的最南端地標足折岬。推開車門，微雨夾雜着海風迎面撲來。我們沿着全長約2公里的游步道前行，兩側是繁茂的亞熱帶植物，交織成一片綠色隧道。而在崎嶇海岸邊，不斷傳來太平洋陣陣驚心動魄的濤聲，那種大自然最原始、最狂野的生命力，讓人在微雨中也能感受到內心的激盪。當我們終於走到懸崖邊，站在那座高聳的純白燈塔旁往外望去，那一刻，所有的疲憊與語言都在瞬間凍結了。展現在眼前的是無邊無際、深邃無垠的太平洋。欣賞完足折岬的地理震撼，我們轉身走入此行的目的地第38番蹉跎山補陀羅院金剛福寺。這座寺院非常有趣，它可以說是距離前一站最遠的寺院，但開車或搭巴士的我們來說，它也是最快抵達的寺院。因為公車下車處就端端正正的在四方停車場的對面，走不到1分鐘，山門就在眼前了。金剛福寺的來頭極大。西元822年，弘法大師感應到這片面對太平洋的岬角，正是觀世音菩薩居住的南方淨土補陀羅世界。於是，他上奏嵯峨天皇，在此創立了金剛福寺。走進寺內，眼前的景象與前幾天看到的日本傳統寺院截然不同。這裡的庭園規模宏大，採用了極具大唐遺風的築景手法。巨大的天然花崗岩石錯落有致的排列，中央是一座清澈的池塘，象徵着佛教中的觀音觀想極樂淨土。不過，今天的修行，大自然給了我們另一種劇本。最近這幾天的四國正經歷着日本氣象廳所說的春之藍。這是一種常見於日本3月至5月春天期間，因為溫帶低氣壓急速發展而產生的強風暴雨天氣現象。在民間，它被俗稱為春天的颱風。這種極端天氣常常在櫻花滿開的時候降臨，強風暴雨會瞬間將盛開的花朵打落，因此也被悲傷地稱為催花之雨，對交通和賞櫻行程往往造成嚴重的衝擊。今天，我們整天都必須在這種鋒面的影響下撐着傘行動。雖然細雨霏霏，
但說實話，對於前幾天剛經歷過烈日曝曬，甚至在公路長征中瘋狂刷新34000步肉體極限的我們來說，這種在微雨中坐在車窗內看風景變換的緩慢移動，反而顯得格外愜意。來的時候，我們在車上聽了整整3個小時的風切聲與雨水拍打車窗的聲音，下了車，放慢步伐。當我們漫步在金剛福寺的大唐庭園中，雨水打在紅花綠葉上的滴答聲，此時此刻聽在耳裡，反而成了最動人的大自然音樂，最美妙的音符。大自然用一場雨強迫我們慢下來，去聽聽內心的聲音。與前幾天那種體力嚴重透支、雙腳走到快不是自己的苦行相比，第8天的遍路更多的是一種心靈的沉澱。我們在車窗內觀看着海岸線的風景變換，在古剎的長廊下與嶙峋的夾角間靜心思考。這趟看似輕鬆的車遍路行程，卻讓我們學會了更深層的感恩。我們開始感恩夥伴之間的相互扶持。正是因為身邊有這些志同道合的旅伴，才讓原本可能枯燥乏味的長時間轉乘，以及在風雨中漫長的等待，都變成了充滿笑聲、互相調侃的溫馨回憶。遍路是一場修行，有時需要你用雙腳去硬碰硬地對抗3萬步的烈日，有時也需要你順應天意，在春之藍的微雨中撐一把傘，坐一趟車去看海平面的弧度。走得快，有走得快的風景；慢下來，有慢下來的感悟。事情總有完善的一天。我是阿舍，謝謝你陪我們來到4國的最南端。如果你也喜歡這樣有情有語、最真實的遍路記錄，請記得訂閱、按讚並分享給你的朋友。我們明天繼續在遍路上相見。